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 Happy Family。今天想和大家聊一聊，我们从 Costco 买了些什么东西。疫情开始之后，大家就比平时买更多的货物囤在家里面，那我们也不例外，我们就看一看吧。这个是 Costco 的酸奶，它是Greek Style Organic。那我之前都没有看到过这一款，有可能是因为之前没有仔细找，但是今天看到有这个 organic 的 Greek 酸奶，那我就拿下来了。因为我觉得 Greek 酸奶它的糖分少，而且它也比较容易饱腹，最重要的是在乳制品方面，我希望尽可能是有机的。因为这是一个很长的话题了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还买了一些 cheese，这个是给我两个女儿吃的，她们喜欢吃这一款 cheese， 但是我自己呢喜欢吃这一款 cheese。 那从质量上来说，这一款 cheese 可能没有这个好，但是从口感上来说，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个，大家就看自己的喜好吧。我们还买了一些蔬菜，其实平时我们很少在 Costco 买蔬菜，但是因为疫情开始之后，我们觉得这样比较方便。我们一共有买三袋这个 Brussels sprouts， 这个是我个人很喜欢的。那这个平时我们用来做烹饪的话，做一些配菜的话都很方便，所以这个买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还买了西芹。那现在的物价涨得还蛮厉害的，因为我记得之前这一款最早的时候是三美金吧，好像，但是现在已经5美金了。这款西芹我们上一次买的时候是5美金，然后这次去买的时候变成了5.5美金，就可以看得到物价在往上涨。那这一款西芹它是 organic 的，我们平时基本上是会洗几根出来，然后，就这样子蘸着花生酱啊，蘸着 cream cheese 之类的吃。那我个人很喜欢，特别是有时候不高兴烧菜的，但是又很想吃一些蔬菜的话，就会觉得它很方便。之所以要选择 organic， 就是因为我是生吃的，所以我就希望它能够尽量的天然一点比较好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拿了这个 organic 的 spring mix， 我很喜欢 spring mix， 它里面有各种各样的那个绿叶菜。那在夏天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拿它来打果汁，你也可以在，比如说我给小朋友煮馄饨、煮面的时候，我就会放一些进去，可以让他们随时补充一些绿叶菜。最主要的是它免洗的，所以对于我这种比较懒的人来说，就会觉得它很方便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还从 Costco 买了这个黄油，我买了两大罐，它有salted 和 unsalted， 我买的这个是不加盐的。我很喜欢这个牌子的黄油，那我们平时会用黄油来做一些甜点啊，或者说有时候炒菜煎蛋都会用到黄油。因为我买了两罐，所以呢我会把其中的一罐放进冷冻室，这样子可以储存更久的时间，另外一罐呢我就放在冷藏室备用就好了。那接下来来聊聊我们家要吃的很多酱吧。这是我很喜欢的花生酱，那夏天到了，有时候我们用花生酱就会用的更多了，因为做凉面啊，或者做越南卷，你要做一些配的 sauce 之类的，都会用到花生酱。那我很喜欢买他们家的这个牌子，我觉得性价比还蛮高的。它里面是没有任何氢化油的，它就是完全的是把花生给压干出来的油，它其实是非常的流质的。那有可能你会一开始会不习惯，觉得它没有外面的 Jif 之类的香啊，或者说储存起来也很麻烦，但其实用惯了就还蛮好的。那我平时是推荐大家可以把它给倒过来放在家里，因为这样子放的时候它通常上面会飘着一层油嘛，但是当你倒放之后，等你去取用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很均匀，就不会是上面都是油，下面才是花生酱。那这个呢也是我很喜欢的他们家的 almond butter， 可以看得到我这样子晃的时候，你看这个上面都是这个油。同样的，也是因为它没有采取氢化的作用，所以它不是呈现出那种凝固状态的。因为有时候就想偶尔换一换口味，不想盯着一个酱吃。 Costco 还有其他的酱，像 mixed butter 之类的，我买过也蛮好的。我们来看一看还买了什么。我先生他嘴馋，他说他想要吃hot dog， 所以他就买了一大包的这个 hot dog 回来。据说这个很好吃，我没有吃过，所以到时候想试一试。 hot dog 的话自然就需要有 hot dog 的面包了，所以就买了这样子一大袋回来。这个是我们明天打算烤热狗用的。好，那我们还买了很多的 nuts， 这个是 walnuts， 我个人不大喜欢吃 walnuts， 之所以买就是因为觉得
从营养成分来说它还蛮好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家里还是会备一些，偶尔会吃一吃。我们还买了这样子的 almond， 它是上面撒盐的，觉得还可以，蛮好吃的，就稍微有一点点咸，但是这个程度是我可以接受的。像这样子一大袋的话，7-8块美金吧，但是你在外面买一小罐的话就要3块多美金，所以 Costco 的性价比很高。我们还买了 pecan 是我很喜欢的，我非常非常喜欢吃 pecan， 那在中国这个叫碧根果，而且从营养成分来说这个也是很好的。其实在坚果里面营养成分，这三个坚果比起来，如果你要说营养成分比较好的话，那我会觉得这两个营养成分比较好，但是这个 almond 是因为我很喜欢，所以我通常也会买。这个是我们从 Costco 买的柠檬，因为夏天到了，所以对于柠檬的需求量就必的飙上去了，因为我们需要喝柠檬水啊，或者说用柠檬做一些 lemonade 之类的，那就拿了这样子一袋袋柠檬，而且它也很放得起。这个是 Costco 的黄瓜，它不是美国人的那种很酸的酸黄瓜的口感，它是非常的甜。像如果你到了夏天，你不喜欢吃太酸的黄瓜，那这个就蛮好的，它是比较偏甜口的，不管是配 hamburger 还是配 hot dog 都会需要。那我们买它是因为我们要做 hot dog 嘛，而且我们其实还买了很多的那个 hamburger meat， 那因为都已经被我放冰箱冷冻起来了，所以今天就没有拿出来和大家 share。这个是我们家里面也会常备的，而且它空口吃也蛮好吃的。这个是口香糖，夏天的时候其实我并不推荐大家买这种，因为它是片装的，就是如果你放在车子里面，或者说你放在随身带的话，它就很容易化掉，就是这种片装的，它就特别的容易化掉。可是因为现在 coronavirus 来了，大家也没有办法出去啊，基本上也是待在家里面，所以我也就无所谓了。这个是我们这次新买的面包，我从来没有试过这个，这个它是 gluten free 的。其实我自己没有这个问题，因为有些人他吃了麦类之类的，他会有肚子胀气，会不舒服，会不消化，那么 gluten free 对他们来说可能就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，但是我自己因为没有这个问题，所以平时我买面包就是也不会说一定要 gluten free 之类的。这个是因为它这次有在打折，所以我们就拿了，我们想看一看它的味道到底怎么样。那 Costco 这一次呢，他们还有一个活动，就是买这个 popcorn 买一送一，这个我想大家应该都了解吧，就是它的口感真的是蛮适合我们亚洲人的，是那种甜甜的口感。我个人不是很喜欢吃爆米花，但是这一款我真的是超爱的，就是可以拿着一直看电视一直吃，吃了停不下来的那种，有点甜有点咸，而且又不是那种口味太重的，所以这个我就特别喜欢，买一送一一定要买，不买都对不起自己了。另外呢，他们这一期这个有搞活动也有打折，哇，这个真的是我超爱超爱的，它是限量，每个人只能够拿400，所以呢我们就直接扛了4袋，你可以知道我有多爱它了吗？它打开来其实就是一块块这种巧克力，但是它的巧克力里面它还包含了有 pumpkin seed 的南瓜籽，还有香瓜籽，还有 chai seed 的，然后还有一些 coconut chip。我真的觉得这个很好吃，它们有两种，还有一种是原味的，那我就觉得原味的没有这个好吃，这个特别刷嘴，这个是。起码对于我来说是我吃到了之后就停不下来的那种，这个很好吃，一定要买，我觉得这个大家可以考虑一下，强烈推荐。我们还买了芒果片，芒果片是我女儿喜欢的，那这个芒果片的口感我有试了一下，它和 Trader Joe 他们有一款芒果片的味道很接近，但是呢它好像更加甜一点点，我个人觉得这个蛮好吃的。我们还买了 almond milk， 因为呢很简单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不用放冰箱储存，所以我只要塞在柜子里面就可以了。现在冰箱的空间对于我们来说非常的重要，我要把它的每寸空间都给利用起来，去囤蔬菜啊，囤水果啊，囤一些必须要放冰箱的东西。而且对于我来说，我个人还是很喜欢喝 almond milk 了，
到了夏天的时候会把它用来打 smoothie 之类的。我们家里没有酱油了，那看到 Costco 有这个李锦记的酱油，所以就还拿了一罐酱油，这个没什么说的啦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还买了一大箱的冷饮，这个是我个人很喜欢的，那在 H Mart 里面也有买，它的口味不是特别甜，它一共有24根。那打开来呢是这样子的三大包，每一种口味呢有8根。我觉得它还是比较符合我们亚洲人的口感的，它比较爽滑，香精味道有点重，但是就是因为香精味道有点重，所以对于我来说我就会觉得好吃啊。然后也没有甜到让你觉得发指的感觉，如果冰箱够的话我还愿意再拿一桶，但是因为我们冰箱有限，所以就先拿了这样子一大桶。另外呢，我们还拿了一大袋的这个berry， 那这个 berry 用来打 smoothie 是最棒的了，配上这个 almond milk， 在夏天来一杯超爽的。像 berry 之类的我会选择拿 organic 的，因为它们的皮很薄，它会需要用到更多的农药去防止虫害，因此呢像这种呢就是拿 organic 的就好很多很多。但是如果是橘子之类的话就完全没有这个问题了，我就不会去拿 organic 的橘子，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。但是像 berry 真的大家最好能够还是拿 organic 的比较好。还有最后两样，那最后呢三样，我们还买了这个 Olay 的精华素，它这次便宜10块钱，所以就买了。那我觉得我自己来了美国之后就 cheap 了很多，基本上我的所有的护肤品都是从 Costco 里面拿来的，就是它今天这一个打折了我就拿这一个，明天那一个打折了我去拿那一个，就没有买过，没有再去专柜里面买过。但是这一款觉得用下来还蛮舒服的，它比较容易推开来，对于我来说纯粹就是找一个心理安慰，觉得自己起码有用精华素，但是你要说有看到多大的效果我也不觉得。好，这个是虾油。那一般性我在买鱼油或者虾油的时候呢，我比较看重的是它的成分里面有没有出现 soybean oil 之类的，我不希望它有 soybean oil， 因为美国的大豆都是转基因，而且 soybean oil 因为它本身是不耐那么高温的，因此在加工的过程当中这个油本身就已经产生了质量上的一个问题，因此呢我会注意避免有 soybean oil 的保健品，不管是鱼油还是虾油。那这一款没有，所以我们就拿了。还拿了一个护发素，这个也没什么好说的，要洗头发。那我们其实除了这些之外，我们还拿了比如说像鸡蛋啊、牛肉啊，然后就很多大家想得到的香蕉之类的，那今天就不拿出来了，我觉得实在是太累了，因为都已经被我塞到家里面的各个角落去了。那总而言之就是这些，不知道我喜欢的东西有没有你喜欢的，或者说今天我分享的东西有没有是你觉得哎，我没有试过我下次要去试一试的。那 anyway 希望会对大家有用，如果大家知道 Costco 有什么好东西的话欢迎留言给我，我也很乐意去尝试一下的。拜拜。